增强儿童体质，远离抗生素。孩子抵抗力差，经常性发生小儿感冒、发烧、咳嗽、扁桃体发炎。很多父母一发现孩子患病，就前往医院给孩子输液，认为这样孩子才会好的彻底，好的比较快。那么输液真的比较好吗？事实上是，经常的给孩子输液，只会降低孩子的免疫抵抗力，孩子的病情变得反反复复的无常。甚至以后有个感冒发烧的病，不输液就很难痊愈。那么很多家长就会问了，不输液怎么办呢？孩子生病看着很心疼，输液好得快呀。其实还有一种方法，不吃药输液也能够让宝宝快速好起来，那就是婴幼儿预疗包，治疗孩子感冒、发烧、咳嗽、过敏、积食、腹泻、增强免疫等。婴幼儿预疗包让宝宝只要泡一泡澡，所有病症通通不再有。那么你肯定要问了，婴幼儿预疗包有这么神奇吗？神不神奇？你了解了不就知道了。婴幼儿预疗包系列采用纯中药配方，精选原产地地道药材，传统炮制工艺，无菌车间封装，无添加无毒副，安全更有效。孩子出现感冒、发烧、流鼻涕、咳嗽、过敏，就给孩子泡个婴幼儿预疗包，不打针不吃药，泡泡澡马上好，简单还安全。婴幼儿在其生长发育的过程中，其形体百骸、脏腑机能都在日新月异的增长充实。这时期，婴幼儿抗御外邪的能力较低，容易患各种疾病。一旦发病，症状、症候转归迅猛，且婴幼儿形体娇小，脏腑柔弱，尤其对西药的反应和耐受力差。利用中药作用于婴幼儿全身肌表，经吸收，循行经络血脉，内达脏腑，协调脏腑，由外及里，调整阴阳，通行气血，濡养全身，使婴幼儿肾气充，脾气实，肺气强，茁壮成长。婴幼儿预疗包系列有婴幼儿发烧预疗包、婴幼儿咳嗽预疗包、婴幼儿过敏预疗包。本方剂均由广西中医药大学硕士专业配伍，结合民间古老传承秘方，经过多年的临床实践组方而成。在小儿健康领域，拥有众多从不用抗生素的消费群体，成为中医药行业之积极发展队伍。关注儿童健康与未来，是我们中华民族传统美德。这个光荣而又艰巨的任务，将由我们的下一代来接力传承。中医产生于原始社会，至今有5000多年。在春秋战国时期，中医理论已经基本形成。5000多年的中华文化，有什么理由不继续发展光大，发掘出中医能让人不明不白的活着之真理，弘扬中医文化之精髓？编辑：永陶康中草药 CD1688